呢，黑色的，对，这样子感觉出来了，嗯，对，卡。哎，等一下横的怎么办？嗯，就像一层而已啊，你只要一层而已。对对啊，它就是一层，它里面已经铺好了。嗯，这是这样毛配色的哈，这样的就是这一层，它就是感觉啦。嗯，一个层就这样，就是这一层的意思。然后变哪变哪，加冰啊，没，你等下加冰啊，要加做口巾啊，口巾啊，口巾包好。你加要加强因为你这样红的会剩下，红的会剩下，红的还会再出来啊。我来看看。好，我是给你要不要水？还要水呗。怕它太薄。要不要水？要啦。啊，不你别搞。你不要水太多，你不够再不够再加嘛，反正我再加，这样下去它就会粘住了。你看那个小手手刚刚，那手放在我一半。哎呀，你看手是我的一半，肥肥的小手，你看他手是我的一半而已。小手手这边按我，要按我，按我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对呀，那个热狗还是那个叫什么甜不辣？甜不辣，甜不辣手。还用拍这个？没有脸了，没关系。阿伟。不因为你换混色，应该一层换一层，换一层换。那如果只冲同样一个色，就三层一起换过来，一起过去 ，OK。因为要混色啊。欸、那 我自己弄的是中间一色，旁边两色。我要色跟他们，他们帽子都用半包做，哎，像、欸、他们帽子都做半包啊，半包做围巾，它套起来软。可是我觉得你今天这个会很薄、啊，薄没有关系、啊，很薄会缩很快，不是会缩很快变很小。没关系，我们有小小的背包，口巾短的，你们有什么 size 都可以。你等一下要巾的时候，拿大一点东西来巾，它就不会缩那么多。拿个杯子来给它巾，杯子不行，盘子，拿碗，盘子。我做饭的时候就是拿那个有人的命。